男人每天靠回收各種金屬廢品，居然提煉出幾百噸純黃金，這讓我感到非常不可思議。於是我花5萬讓老板教我怎麼提煉。老板說这些電路板是按幾毛錢一斤收來的。他說只要是電路板都含有黃金，先是把電板上的電容全部拆下來，這些活只要是有手就會做，只是需要一點耐心，還有就是火候也是需要控制好，不然很容易燙到手。當焊锡點融化後，再把電容敲下來，敲不掉的就用鉗子夾下來。還有電板上金色的部分也是黃金制作的，所以也需要把那些給拆下来。整個過程看着很簡單，其實是真的很複雜，光是取一個電路板就需要花半小時的時間，所以非常需要耐心去慢慢磨，就連我自己看着都有點不耐煩了。而老板還是很細心的跟我講解每一個細節的步驟，畢竟他幹活是嘴巴說說就可以輕鬆賺到5萬，儘管我看着有點不耐煩，也要仔細聽，不然我這5萬就白花了。40分鐘後終於把一塊電路板拆完，拆完後還要把含有金屬的挑選出來，只要有金屬的部分，塑料全部剪掉。老板說黄金就在這個金屬的上面，又花費半天挑選出來2人，放在秤上稱只有 4.5 公斤。老板說不要小看就這麼一點，提煉出來的黃金夠你奮鬥好幾年。接着把這些金屬全部倒進準備好的火爐裡，用乾木材來燒火提煉。木材的溫度肯定是達不到提煉的溫度，現在只是把一些廢料燒掉。為了讓火的溫度變得更高，需要用到吹風機來吹，使火力達到最大的效果。老板說这個過程需要燒1個小時左右，直到不要的廢料完全溶解化掉為止。當燒的差不多後，再用水迅速降溫，然後再取出金屬的部分。這麼一大塊當然還不是純黃金，裡面還含有銅和其他的金屬。現在還需要進行2次提煉，先把它放在大盆裡面，然後再把硝基鹽酸倒进盆裡去。它是一種腐蚀性非常强、冒黃色物质液体，可以快速将不要的金屬溶解掉，最後就只剩下像泥一樣的東西。而黄金就在這裡面，現在還需要把它放進火爐裡用高溫提煉，一直燒到融化沒有為止，最後就只剩下黃金。當燒的差不多後，將爐子取出來，再放一些硼砂進去，讓裡面的黃金融為一體，倒出來就成為1顆純黃金了。降溫後放到秤上去称有17克，按照黃金551克計算，就是9350塊錢，成本只需幾十塊錢，只是需要費點時間而已。我學會後打算用這種西瓜大的黃金來提煉，得到的純黃金居然超出了我的想象。